嗨，各位，我是金川一。过得有点久，我们的动画公司谈第二集终于问世啦。今天的主角是 Wit Studio 聪明社，或者就如你们都知道的霸权社。Wit Studio 去年才刚庆祝过自己的成立10周年纪念啊。虽然说 MAPPA 好像也是去年刚好10周年，但其实啦，我觉得 MAPPA 的这个10周年，与其说是集以往之大成的总结，反而更像是一个脱胎换骨的转捩点。反倒是 Wit 真的是让我瞬间感叹。叹息啊，当年这间横空出世出道即霸权的公司，经历了10多年的奋斗，如今已经是一个成熟的业界强豪了。然而霸权社这样一路走来啊，绝对也不是一帆风顺，甚至你要说举步维艰都不为过，不然的话他们也不会没事就放掉一手养大招牌 IP 嘛。所以说呢，今天我决定要带各位来彻底认识 Wit Studio 他们的发迹史，那些知名的作品，以及那些普罗大众无从得知的辛酸内幕。要讲 Wit Studio 啊，首先就不得不提公司的前身 Production IG。 就你们都知道，现在有很多动画公司多多少少都是从别间独立出来的嘛。这边就要来介绍影片前半部的主角，霸权社的创始人之一中武哲也。中武是 Wit Studio 的代表董事之一，也是动画制作人，进剧 Spy Family 他都有参与。顺带一提， Spy Family 因为是跟 CW 的共同制作，所以在里面我们还可以看到 Coverworks 的王牌制作福岛佑一。上一集我们有介绍到，中武哲也一开始从 IG 的制作进行开始做起。人家之所以进到 IG 的过程其实还蛮好笑的，就是一开始中武想去面试的时候，想说既然是面试，那我总要假装一下对公司的关心。于是填问卷的时候被问到你最喜欢哪一部动画的时候，他就写的当然是贵公司制作的攻壳机动队。可是没有想到攻壳的攻汉字写错了，瞬间被抓，哇，假粉有没有？因此到现在中武桑还是很困惑，说社长当初为什么要录取他。而中武第一次坐上 P 制作人的位置是在2003年，那时 IG 社长石川光久突然把中武找去请吃午餐，他也没有讲为什么，所以中武哲也只好先开始吃。然后就在他吃到一半的时候，石川社长突然问他说，其实呢我们公司啊最近遇到了一个小危机，日本电视台哪儿来找我们做一部原创的动画？刚好看你也很有经验了，你要不要来做啊？那个时候中武桑寿司几乎都已经吃进嘴巴里了，只好说好吧。寿司をある程度食い終わった後ですから。因为寿司都已经吃了啊。而那一部动画就是2004年播出的《御家草子》。这一部虽然剧情方面口碑没有到特别优秀，但是看画面各位应该都可以感受到制作团队的匠心。而就这样从中武小弟进化成为中武P的中武哲也，后来在 IG 做的亮眼作品就像只想告诉你以及战国巴萨拉。这段期间中武也认识了另外一位制作人伙伴和田丈四，与巴萨拉一二季、军界一二季他跟中武哲也几乎是背对背的紧密合作。而且啊，相较于是从专科学校毕业的中武和田，他是庆应大学法学系毕业的超级无敌高材生。重点是人家还曾在 Cisco 这种超一流的网络公司先工作过一段时间，后来才转职进了 IG 做助理制作。转职？RO 仙境传说新世代诞生的最新改版终于来了。从这一次的版本开始呢，众所期待的吴道家以及十字军正式登场啦。这两个新职业分别是剑士以及服饰系职业的新二转分支哦。而我个人最期待的就是吴道家还有进阶的武术宗师的。有玩过 RO 的老玩家，我相信你们都还记得阿修罗霸王拳吧。我永远记得以前玩 RO 的时候，大家最常跟武术宗师讲的话就是你要啊了吗，快啊。并且这一次推出的多职业玩法让玩家再也不需要被一个职业绑住，只要取得任务道具就可以开启新职业。同时呢，旧职业也会被保留，无需重练等级也能转换回原本的职业，让每一个人都能体验到所有职业魅力。要是你很久没有回国，游戏有点久没有打开了，也不用紧张，这次改版推出的回归助力计划，只要是超过7天没有上线的玩家，于4月26日到5月4日期间回国就可以享受专属的助力计划，里面有超多奖励及任务，还有大量经验
验值让你轻松追等级，现在回国超级赚，入坑更是不嫌晚。马上点击影片下面资讯栏还有留言区的连结，下载《仙境传说：新时代的诞生》吧。和田仗四、中武哲也这两个人，一个队内，一个队外，领头的队伍就是即将成为 WIT Studio 前身的 IG 六克。而这个 IG 六克最后也是集大成的作品，就是罪恶王冠。对，没错，前几周我讲韦玉贵一切都是有事先预谋好的，好吗？关于罪恶王冠剧情到底怎样怎样，我这真的就不再赘述了哦。但就制作上，你完全可以看出，这就是当年六克可以拿出的所有底气以及人脉。第一集宛如剧场版的开场，是荒木哲郎的豪气，女主那前所未见的金鱼装是 Red Juice 老师的神来一笔，传唱至今的拔剑神曲是泽野弘之的正常发挥， Super Cell 创作的片头片尾一发捧红了 Egoist， 还有韦玉贵，这些人才日后都将成为霸权社一战成名不可或缺的关键。好吧，总之做完罪恶王冠后，中武跟和田都感觉自己能在 IG 做的事情已经不多了，因此呢，他们俩就拉上了六克，一起做过巴萨拉军界的作画监督前野公司，跑去找石川社长说，不好意思，我们其实有在想要不要独立出去做，真的是吃了雄心豹子胆哦。因为你们要知道，如果是其他人员出走那可能还好，但是如果是制片而且还是两个同时一起走，那可是有极大几率把公司一整块都连根拔起的。不过出乎两人意料的是，石川社长非但没有强烈反对，反而还只问了中武跟和田一句话，你们是想做公司还是作品？和田回说作品，于是石川社长就表示，好吧，既然如此，你们就来做 IG 的集团公司吧，我们还可以帮忙出资哦。直接一口气爽快的答应了两个人。2012年6月1日，一间名为 WIT Studio 动画公司正式成立。WIT 是聪明机灵的意思嘛，这应该用不着我解释齁。但其实这个名字是从公司三位创始人的名字中各取一个字出来的，和田瓦达的 W， 中武哲也 Tetsuya 的 T， 而中间的这个 I 呢，正是来自支持两个人出去做的石川社长 Ishikawa 的 IWIT WIT Studio。好啦，有人听完上面那一番美谈会觉得说，欸，不可能，天底下哪有这种好事。不过那个时候石川光久决定让六克独立，也是有 IG 自身的战略考量的。石川表示业界越来越难混，不管什么公司都需要人力跟资源，而为了扩大事业版图，这样的决策反而是很明智的。和田社长后来也很庆幸能谈成这个结果。而 WIT Studio 值得纪念的第一部作品就是哈鲁，是一部讲主角坠机身亡之后继承他人格的机器人去找女朋友复合的电影吗？对，我知道故事听起来还蛮狗血的。对，我也知道十个人里面大概有九个人不知道霸权社拍过这部电影，可是细谷家政跟日立洋子的演出算是不错，而且洋子姐还亲自演唱了电影的主题曲，也还蛮好听的。但对，2013年没有动画比这一部还要再更重要了。进击的巨人第一季是一部历史性的动画。我真的想不到其他形容词了。当初 WIT Studio 社内所有人一致认为这部作品可以，所以一开始就召集了所有他们当时能够找来的最最最最强的阵容。监督还有配乐跟罪恶王冠一样是荒木哲郎还有泽野弘之，前野公司身兼作监、总作监跟人物设定。是的，多亏前野大师莱纳、贝尔托勒跟让才得以脱离大众帘。最后就是各路大佬圆花一同来助阵啊。哦对，差点没忘记，从哈鲁跑过来配莱纳的细谷家政，一再次演唱片尾曲的杨子姐，万事皆备只欠东风。而那阵东风呢，当然就是当年所有被惊的下巴掉下来的观众啦。2013年井川一15岁，
进具现象级的成功使得 Wii Studio 一战成名。然而很多人不知道的是，进具第一季的工期其实非常紧张。我不知道其他人还没有印象啦，但我当年其实是有感觉的，因为我至今为止都还记得第一季艾伦在搬石头那一块，有一格画面他的石头颜色甚至是没有上到的。使得进具第一季令人非常惊讶的是，进具全季中 BD 修正最多的一季。是的，没错，比第四季还要多。另外一个很大的原因是荒木哲郎监督，他是一个一想到什么不管三七二十一就会干下去的监督哦。根据内部情报，进具 OP1 整个 OP 完成只花了十天而已。但你告诉我，在我跟你讲之前，你看得出来吗？当年那些原画师现在回想起来也都觉得不可思议啊。进具很大程度树立了霸权社今后会经常出现的一些特色，比方说从画力立体集中中培养出来的 3D 构图实力。进具一二三季要说哪一段看起来最爽，那绝对就是看调查兵团飞来飞去了嘛。作画迷讲到 WIT 神作画，会马上想到江原康司啊、津井有文啊，就是因为这些老师很大程度设计出了这种二次元蜘蛛人加速摆荡跑酷纵横无尽的感觉。像第十一集这个长达18秒超帅艾伦跟米卡莎在飞的桥段，以及我个人特别喜欢的米卡莎砍女巨石横躺超低空飞行，这些都是出自江原老师之手。至于津井有文则画了韩吉班 VS 超大巨，跟第三季同样也超有名的兵长大战肯尼小队超帅的向前战斗。这一类型的场景都需要仰赖原画师能够在一张白纸上想象出一整个三维空间动作的实力啊。至此跑酷算是成了你在看霸权社作品时一定会期待他们来玩一下的标签 Hashtag 无跑酷不霸权。虽然我们现在霸权社这样叫，但其实一开始霸权社这个称号对 WIT 来说反而比较接近一种调侃哦，进具公司做的本季霸权预定这样。可是现象级制作这种东西哪是这么容易就可以生出来的呢？我们都知道进具的一二季中间隔了很长一段时间嘛，这段期间内霸权社肯定没有闲着，推出了鬼灯的冷彻、终结的炽天使、失者帝国的 Rolling Girls 等等作品，然而始终没有一部能够达到进具当年哪怕一半的声量或者评价。鬼灯第二季之后就扔给以没钱闻名的 Studio Ding 知名作七大罪众神的逆鳞。终结炽天使我有印象这部在当年还蛮有名的，然而剧情似乎是颇有槽点。失者帝国说真的建立了一个很令人沉浸的世界观，只可惜剧本还是不够给力。 The Rolling Girls 就还蛮值得一说，我没有在骗，今天我这一集做完最想回头去补的就是这一部。为什么？因为本作实在是太强了，明明是一部四个小女生的公路旅行哦，中间却不知道为什么来了一场重击比赛。第八话结尾还有一行人要在古城要塞上开演唱会，发射大炮对抗席卷而来的佛像巡弋的飞弹，而且作画还超屌。不过你们懂得，这种脑洞大开的动画终究是很吃观众的电波齁。这段时期的霸权社真的花了非常大力气试图去摆脱进具的阴影，然而始终没有成功。时间来到2016年，时隔5年啊，霸权社终于找回了罪恶王冠的原班人马荒木哲郎、大河内、泽野弘之，推出了原创动画加铁城的卡巴内里。这是一部非常有味道的和风蒸汽朋克时速列车，讲述男女主角身为人与诗人之间的卡巴内里跟着伙伴逃出升天的故事。在制作方面，对，我就有说，在制作方面加铁城一如既往的无懈可击。第一话无名的回旋斩刀脚一招帅出了新高度，第二话那个红极一时的110秒无双，也没有看过同学解释一下那一段。女主角她是算说要用差不多100秒干掉所有僵尸，可是最后不小心多了10秒，然后就有观众好奇回头去算，发现干真的是110秒啊。从这一部我们真的可以看出霸权社对于这类打带跑动作场面的喜爱啊。剧场版的海门决战也很精彩，不过我觉得最屌的果然还是在2018年甲铁城推出的衍生游戏乱的 PV 里面
有一段长达30秒的第一人称打带跑，僵尸无双，作画超神，那是一定的，还将游戏想要表达的与动画中的角色共斗这个主旨展现的淋漓尽致。另外，为了还原人设，美术本情彦独特上色风格 ，Wit Studio 还研发了一种特殊的上妆技巧，能在本该非常色块化的人脸上打上柔和的阴影、光泽以及红晕。这个技巧在后来的禁剧还有 Vivi 都有被沿用到。来到2017年，这一年对霸权社来说算是重返荣光的一年，却也是常年隐患逐渐浮出表面的一年啊。首先，恭喜禁剧终于回归了。禁剧第二季除了集数之外，在各方各面都可以算是第一季的一次全面进化。这代表霸权社能够轻易找回当初的荣光吗？不，很可惜。一方面因为中间隔时间实在太久，一大群圈外观众流失，另一方面也是因为这四年间动画界也出现了一些很大变动哦，串流平台兴起， BD 不再卖钱，再加上中国那边也有一些比较复杂的分级问题，使得禁剧第二季的表现虽然不差，却没有达到当初的水准。这下就使原本存在于禁剧以及霸权社之间的一个大隐患开始浮出表面啊，就是 Wit Studio 打从一开始就没有在制作委员会里面。好啦，先说一要讲到制委的问题，一切都会变得超级复杂。总之你们只要知道霸权社做禁剧连续做了1、2、3季，都还是维持在一个拿钱办事的打工仔状态，因此对霸权社来说，不管他们做得有多好，禁剧被他们弄得有多火，他们实际能获得的利益都是差不多的。再加上前面因为产业转型而导致的诸多问题，使得玻璃佳音不愿意给更多的钱，而这对禁剧这种每一季都在各种超越极限的作品来说是远远不够的。但后面的故事我们也都知道了嘛，霸权社终究还是用爱硬是把艾伦一行人带到了海边，玻璃佳音最终也是找上了愿意用这个价码做第四季的 MAPPA。 人们用霸权社称呼 WIT 是对他们实力的一种肯定，可是又非常讽刺的，会用这个名字叫他们的观众九成都只看过进击的巨人。对，我知道进剧当然有那个值得所有人这么吹的品质，不过对霸权社自己来说，这么长一段时间大众对他们的认知一直被卡在一个他们几乎不具有任何掌控权的 IP 上，说实在真的还蛮不 OK 的。像是你们知道霸权社也是有做过铁铁的少女漫改爱在雨过天晴时吗？对啦，我猜八成的观众都没有看过，有看过的留个言刷个存在，但你们绝对有听过他的 EP。显示不止火爆的动作场面，这种内敛隐晦的情感表达霸权社也是做得到的。话说这一部我是真的私心很推哦。然后还有像魔法使的新娘，这也是支撑起霸权社一大半收益的重要作品，因为这一次他们是连原作版全都握在手里面的，因此要回本也更容易。这可能也是为什么魔法使的新娘是唯一除了禁剧之外受到第二季的作品的原因哦。好啦，魔法使的新娘同样也是较为小众加女性向的作品，里面有非常多正统的对于凯尔特文化的描写啊，但对不起心灵污秽的我，最印象深刻的一个画面其实是妖精女王出现时那极度自然的长颅抖动。壁の向こうには海があると。2019年挥别禁剧之后，开启了霸权社的全新世代。从这一年开始，能够看出他们去尝试了更多种不一样的作品，例如《海盗战记》，一部阐述道地维京海盗冒险的动画。这是霸权社做过战斗模式最写实的一部作品啊！但尽管没有立体激动的上天入地，你们看那个围绕着角色旋转跳跃的镜头，还是能感受到霸权社对于三维空间的掌控度。没错，这次人物不飞，换摄影师飞的啊！中武嗓和和田嗓也迎接了一些新伙伴，例如，没错，王妃爸爸。2020年霸权社于 Netflix 上推出了诈骗之王这部动画，你们自己看该年度霸权社的收入圆饼图，他们自己做的诈骗之王就占了快一半，再来才是进阶巨人，就知道这个世界是很残酷的啊。诈骗之王以诈欺截盗片为卖点，剧情多重套路，疯狂反转，完全猜不到后续展开，前面看着是还蛮爽，可是到后面老实说变得有点方便。以上这两部都展现出了不输禁剧的制作水准哦，来看一下 BD。
没关系，没关系 ，BD 已经不是赚钱指标。这里我想要引述一句千叶公司，你们还记得吗？这个家伙就是当年被和田总武抓去一起造反，结果公司命名却没有用到他名字的那一位作画监督哦。千叶公司跟霸权社另外一位作监手冢祥平就有在一次的访谈中表示过，他们已经没有再跟以前一样没日没夜的埋头工作了。这些年间，越来越多同仁开始有了家庭，那他们自然就没办法周末也跑来家。加班嘛，显示这个阶段的霸权社正在逐渐往更加健康的运作模式发展。的确，普罗大众对他们的关心度大不如前。不过，现在有了更多可以直接回流到他们身上的资金，也使公司的经营比较没有那么严峻一点。2021年 ，Vivi 跟国王排名是让霸权社再度回到大众视野的两部作品。Vivi 带来长月式的虐心剧情以及动人的歌声，而国王排名呢，则有两集弄哭你的暴泪剧情跟几家庭。铁城之后最惊人的战斗场面。这两部我在去年十大动画的上下两集都有提过，这里我就不重复了。终于我们讲到现代2022，今年是 WIT Studio 成立的第十周年，距离当初的进剧第一季已经过了9个年头，途中各式各样的事情发生了，而霸权社也终于端出了这一部大家现在都很享受的Spy Family 间谍加加酒。本作是和 CW 的共同制作，整部动画动起来的感觉比较霸权，但像 OP 的整个设计则是由石兵真史负责的，而他又比较明显是跟 CloverWorks 关系比较紧密的动画人嘛。不过这一段我想要聊的其实不是制作，而是声优。声优冢崎敦美，是的，就是本季最可爱的小女孩阿尼亚的配音。不对，现在讲阿尼亚可爱搞不好会被摸摸团体攻击齁。对不起，但我没说。如果说我遇过是霸权社已经搬出去住的大哥的话，那么冢崎敦美绝对是家里最精明的妹妹。因为很多人可能不知道，这已经是冢崎第四次于霸权社饰演女主角啦。そうですね。いや、まあ、お疲れ様、本当、神崎さんいろいろありましたね。めっちゃ今田崎さん、これ今のやり取りにどんな意味合いが込められたのかちょっと教えてもらっていいですか。いや、まあでも期間も長かったですしね。あ、まあ確かに。いろいろありましたね。第一二次是魔法使的新娘的女主角，第三次是去年的 Vivi。 但是非常有趣的是，冢崎敦美一开始去面试 Spy Family 的时候，其实是去面试约儿的，是在走之前他想说就算只有 1% 的几率也好，所以才自己拜托面试人员说请让我也试试阿尼亚，结果那个 1% 的可能性就真给他抽中了。冢崎敦美今年人气暴涨，不只是因为间谍啊，上来继换装娃娃的舅舅三妈、万磁王的千蓝部长，在 CW 那儿也有非常近期的优异表现，就如剧中的阿尼亚一样啊。冢崎同样可以说是在某种层面上成为了连接公司两方的心脏一般的存在，对，十分神奇的一个缘分啊。同季播出主打儿童市场的 Oni Pang， 他们在抖音上的宣传也是非常的努力，而且你们看，最短距离はスマホで調べといた。行くよ。哎，真不愧是霸权社，一言不合就跑酷。最后，大家在看这部影片的时候，应该已经上架啦。4月28 ，WIT Studio 与 Netflix 联合制作全新原创动画电影《泡泡》，第四度与荒木哲郎合作配乐，又找到了泽野弘之。9年前成就史诗的一票人，还有尾鱼贵，加上一堆新伙伴唱主题曲的异花人社小电剑。说真的，这是我此生看过最还原的小电剑。编剧竟然给我回头来写动画脚本了，虚渊玄。立志给观众带来处于末世废墟中进行穿梭跳跃的跑酷神剧。是的，无跑酷不霸权，我超级期待这部电影，却很担心它会跟《失者帝国》一样，好好一个潮到冒泡的世界观，结果被剧情整个拖垮。我唯一会担心的就是尾玉贵到底会不会断手这件事情，相信我，他一定会的。好啦，我们这样一路回顾了 WIT Studio 11年以来动画之路哦。一开始受到贵人的指引，努力瞬间有了成果，一飞冲天，一夕间成为众人口中的霸权，同时却陷入了一个非常巨大的两难之中。究竟是该坚持自己走出来的路，还是放手拥抱更多可能性？每天不惜时间、金钱这样硬抠画面，到底值不值得呢？如果你有看之前的 ACG 新闻，你应该知道去年霸权社收支又
赤字啦。对，现实是很残酷的，即便抱上了王妃爸爸大腿，但以他们这种品质做到最后，总还是会不小心亏钱。不过我相信啦，正是这一帮永不放弃坚持的家伙，才有那个能耐把霸权社这块招牌给他硬顶着，一顶就是长达11年的时间，到最后反而还把这个本来只是讲来调侃的绰号，不知不觉间变成所有观众口中真心诚意的称赞。最后我想分享一个很可爱的故事作为总结。于一次的访谈中，和田社长讲到2013年那时 WIT Studio 全体员工助公司赶工进剧第一季，结果在差不多晚上6点的时候，啪，台风来袭，公司大停电。当时觉得哇，挫赛的作画兵团团长千叶公司就随手发了个推特说糟糕停电了，长谷川人美也跟着发，完了，连铅笔也消不了。金井有闻，公司全体人员正努力驱逐所有冰箱的冰淇淋。没想到这些无聊推文受到了网友的广大转发，每一个人都在祈祷人员的平安。几个小时过去，电终于回来之后，一切终于平安落幕了。 OK， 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我是井川一，又是一个洗到脑袋都快要烧起来的企划。但是如果你真的很想要折磨我的话，欢迎转发这部影片给你更多的动漫好朋友，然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下一步该做哪一间动画公司的历史回顾。像你们知道促使霸权社诞生的石川社长，他一开始其实也是从另外一间动画公司独立出来的吗？他的故事甚至有被白香拿去捏他，动画圈就是这样的一个充满了各种因缘际会因果轮回的地方啊。好，我是金川，你们下部影片见。